出发喽！你看咱拍我声音伫放啊，大家活动啊，咧吹笑目笑，足欢喜的啊！哎呀，梦贤啊，你当小琉球遮济抓，你敢有捌甲新娘做伙坐船过？我无呢，所以我即届坐船哦，我感觉像咧特别安心、特别放心，像咧拢袂晕船的感觉咧，有心命咧保庇。是啊，义哥，啊，咱这我看咱这是咱的即届主水人物组，你甲我介绍一下。因为这道吼，就是按大部组吼来徛买，吼来问起这个公司，吼啊，这个公司当中，伊就决定讲要来小琉球来这个进香，吼来请会这个可以，吼啊，到今仔这里盛大的场面啦。哦，所以即届算讲是人物组做主的了。系啊。哇，啊，咱即届安尼几只船啊？按这道包5只船。 5只船的哦，所以这边哦，龙兴堂哦，可以当讲是伫小琉球写下一个历史哦。真的耶，我们能够参与，好开心哦！哇，你这边讲准备好你的心要挑战呢小琉球这上山下海、上坡下坡啊无？哦，一定欢乐几啊暝啊，好啊！真的哦，哇，不要紧，有咱的